你叫哪吒？我听爹爹说，500年前也有一个哪吒。龙宫的人。老头儿，海里的事当真不管？天地之律，万象之变。哼，好一个天命！我是东海龙宫的三公主，龙宫的海眼封印破了，一切都失控了。就是怜惜，你猜猜说的是谁？我要先去找一个人。好徒儿，为师可以不去吗？若论放弃，还为时过早。迷失的灵魂，愿你找到归途。